大胆赵武常，政务是谁的，一查就知道。事到如今，还不从实招来？好，我说，此人就是出关六宫的无耻小人，不配脏了朕的耳朵。陛下为何急于杀他？这香囊是否是雨后所绣？两人是否通奸？行苟且之事，陛下不查了？不可能，雨后怎会是你口中之人？怎么不可能？这几个刺客就是迂府的家丁。陛下竟然为了一个女人，要对手足兄弟下手吗？夏侯伯，你这是要造反？陛下可以不顾兄弟之情，但臣还是要为了江山社稷问一句：太后身体一向康健，怎么去了趟背山，就突然病天了呢？还有这个赵武诚，全城通缉的情况下，还能全身而退，是否的确与雨后有染？废太子立皇后，杀忠臣宠外戚，陛下是否已被妖后所惑，已无法做出正确的判断？报告殿下！别说话了，看不清状况吧？文斗已经结束了。众将士听令，在除妖后，清君侧。御林军听令，在护皇后，正式听。是。夏侯伯那狗贼竟然攻击了中军，怎么连个警报都没有啊？定是中军的洛将军会朝处指使，留下人手没带回去，从内直起就隐在附近，只等着端王这边预护。那走是。哼，雨后娘娘，您还是自个儿乖乖的爬出来啊！别逼得我放火烧车。这再烧焦了，认不出脸。这端王那边，你先把他拔出来，我也不好交差。有啊，我去拖着他。穆大人，您堵错人了，是我。穆大人，您为何？哎呀，您堵错人了。这不是谢妃吗？穆大人，您说是端王让您来的，我不相信。您早就被罢免了官职，连太后娘娘出殡您都没资格参加。我猜，您一定是想要找机会重新立功，想露脸，对吧？但是您伺候端王这么长时间，我相信您应该非常清楚他的为人。他看起来宅心仁厚，实则心胸狭隘。你看看我，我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。穆大人，听我一句劝，端王并非良主，陛下心善，如果你跟我一块儿反了，他肯定能放你一条生路的。陛下。他自身都难保了，这会儿保不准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你猜的没错，我蹲守在这儿，确实是孤注一掷。我要赌一把，陛下要送走雨后，我再赌一把，他们会选择一条偏僻的小路。我自诩洞察人心，本该是左右逢源，是各方势力拼命拉拢的第一人。可如今，我却不得不做一个失去官职的谋臣。你说，这一切都是拜谁所赐？穆大人，我想你应该非常清楚，
世上本无左右逢源一说，如果有的话，只会是两边生气。一张利嘴，如果没有你这个叛徒，不容云集，可至于死。就你这点雕虫小技，还想救了马车里的人？我可不是王爷，不会被你的美色所迷惑。你放心，你们每一个人都逃不过。把你吓坏了吧？走！你从一开始就清楚知道是谁害了你母亲，是谁害了你，但你只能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，把所有的怒火都撒到一个无辜之人身上。为什么呀？只因你太弱了，你需要一个仇恨的对象才能活得下去，所以你挑了一个软柿子。他有头疼病，他是傀儡。他是因为幸运，才坐在那把龙椅之上，所以你夏侯伯要告知全天下，你端王事事都比他强，你端王才是那个天命之人。一个手下败将，如今都身陷囹圄，嘴还这么硬。你说这些不就是想激怒我吗？没用的，夏侯丹，别挣扎了。说到你心里去了。闭嘴！王爷，我去杀了他。不必，待会儿好好招待先帝。当然了，除了他的右手，等下还得抄遗诏。娘娘，临行前，陛下交给属下这封信，说要等平安脱险之后再交给娘娘。但属下擅自做主，提前取出来，等娘娘读过之后，再做决定也不迟。吾妻晚宴，我叫张三。想笑你就笑吧。以前也常有人问我，是不是充话费送的，才会叫这么个名字。其实恰好相反，从小学到初中，我都是第一个被老师记住名字的学生。不过嘛，除了这个酷炫的名字，我倒是挺乏善可陈的。成绩不好不坏。读到这里，你可能会奇怪，我为啥要拿初中的事说个没完？因为在咱们那个世界，我没有更后面的记忆了。初三那年，我上课开小差玩手机，被一个弹窗小广告吸引进了这本书里。二来，
16年又8个月。这么算来，我成为夏侯诞的时间，竟已经比当张三的日子还长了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最近2年，我有时会突然心生怀疑，说外面的世界是真的存在，还是我脑子生病而产生的妄想？说来好笑，当初来到此地，我感觉自己陷入了一场无法结束的噩梦。可如今回头去看，却连初中的校名都险些想不起来了。直到你问出那句 “How are you”，原来一切都是真的。原来我曾有血有肉的活过，有过父母，有过朋友，有过未来。我是一个卑劣的人，你在那一瞬间拯救了我，我却在下一秒就制定了欺骗你的方针，取得你的信任，成为你的同盟，让你手中掌握的剧本为我所有。只有这样，我才能用最稳妥的方式取得胜利，让太后和段王血债血偿。你放心，蛋总，我们本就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我会帮你到底的。在你面前，我不仅将过往尽数粉饰，连言行举止都会刻意控制，努力扮演一个你所熟悉的现代人。你贵为天子又如何？能保护他不受欺负吗？这倒是。那你能保证3000弱水只取他一瓢？这也容易。爱情。